あなたの江戸転生は特別性です。全盛期以上に仕上げておきました。お前、俺の全盛期を知っているというのか。いえ、だからここで見せてください、内葉伝説の力を。おかん。花了六千多块买了这款流风工作室，不知何买的啦。想见我的全盛时期吗？打开运输箱，彩盒一样帅到炸裂，流动的查克拉在肩膀上呈现。转过来看到超帅的永恒万花筒斜轮眼，直接爱上。转过来看对称的，没有错，没有中幻术，一样厉害的来了。顶部帅到丢的表情都我操了。全盛时期十秒钟，带大家回顾一下。まず里と忍びについてから、内葉と千住についてからだの。一样有三张纸，连新手都不用看的组装说明，只有12个步骤，还有回合图跟完成图，没什么用的海报。很有仪式感跟质感的信封还烫金，里面只夹着一张纸。哦，对，只有一张。不知道能干嘛的纸，卢旺厂的包装，这次一箱两层，零件也不多，移动上层记得要先拿高再移动，不然会撞到下层的九尾。底部有电池和扳的素描，最强之战全盛时期的英文，日文写着你也要起舞吗？最下面被黑软垫挡住的是流风自己的名称。电池开关安排的非常好，但是没有副电池，电池我不知道几号，刚好手边有，也只有眼睛会亮，毛流跟须佐不会，就加减满不满意他们不在意。石头、木龙、须佐、九尾头，我觉得严肃安排得很好，后面还有种大妈四皇的感觉。牙齿很像螃蟹的鳃，牙龈的配色超像我的 logo。九尾的鼻孔透过须佐还是要有鼻孔的，伪装九喇嘛真的是很闪。接下来看人物身体，这个战损刻画我直接爱上，金属磨损感觉还有橘色的立体缝线是最加分的，做假的阴影也是灵魂。唯一的缺点就是所有的伤痕那线条宽度都一样，但损的不会太规律，还蛮自然的，就蛮屌的。连这些手指的肌腱都做得很强壮，小手臂也是非常粗，就像握得很用力一样。宇智波碰拳，身上泄露的查克拉就像不用钱一样的一直给，而且通透到里面的红砖都那么清楚。这布料会不会太厚了，比皱甲还厚？裤子跟上衣两种布纹有做出区隔，绑腿的脚臭味也有做出效果，鞋底的材质跟纹路看起来非常容易滑倒，脚趾刻画还行吧，大概是整尊作品最混的地方，至少是有做出指节，编的绑带就比较惨了，跟肤色混在一起，这么好叫难怪整天想起舞，直接插到九尾头上，踩上去之后才发现平滑的鞋底是对尾兽毛有爱护的一种表现，比较像海马的木龙，我不是说那个抽卡的，是真的很像。但流风的做工真的相当高品质，牙齿也很好看，下巴的缝隙比我的腿毛还粗，我还以为是可动关节。不能动。隐约可以看见舌头的线条，拿灯照还可以看到上颚的刻画。两条木龙丢上去，一条帮九尾侠，另一条青耳石，另一只手没梗，直接装上。爱情来得太突然，我腰肌都接不住，对，脱胶了，放上去肩膀。找个零件才发现九尾的查克拉印的到处都是，金箍棒跟死神大镰刀，其实都是轻描描的塑胶，上色都还是均匀漂亮。两把团扇搭配不同手势使用，刘凤就是喜欢把人家扇子边缘改成灰色，给他拿着，还有可动的可能，或是不可能，一样做得很烂的锁链，又轻又飘又弹，这不就是少女的定位吗？刮了一些漆，可以看见乳白色的数字，这么晃都不会断，就大胆的组装吧。一直弹出来其实不好装，双头掉一颗全盛时期的表情，我觉得不够猖狂，但够帅。另一颗电钻衰一点，感觉自己中了幻术。转背面你们还真像脚鸡啊，直接把头丢过去，这头不太好放，刘海太长，鼻子太高，没弄断算我运气好。第一个展示方式转一圈看看吧，九尾的帅脸跟斑的迷人下体完全被挡住了，这姿势不行，换一个吧。九尾这左边脸的表情像烧伤一样，后面就真的很大吗？这尺寸别叫木龙了，木须龙都有问题，转了一圈来看剩下的零件吧。你问我为什么顿顿的，不是网路卡了，是我的手在下面转要换边。头雕座上有沉醉的仙人铸剑，感觉要撞到一个角色，其他的质感是好到不行。就挖个洞让我放替换走不行吗？这个也是超卡领子，我花了一个礼拜才找到位置。来看看编号 B 吧，正面背面，高度宽度约38公分，深度大概35公分。换上替换零件，还是这个合我胃口。这次不转整圈了，
大家去不看一下吧，影片也该结束了，我的俄罗斯猫路也到了，这一片放了有够久，一直被别枝插队，886。